挑战选手张峰荣来自北体大。本次比赛除全国各省市自治区解放军以及各行业的体协以外呢，还有北京、上海、天津、西安、武汉和成都六所体育院校的学员都来参赛。200多名运动员，可以说这是中国武术界的一次盛会。这是一个身体素质不错的运动员。刀法很连贯，这一组动作也很不错。刚才这一组动作应该说动作幅度都很大，所以说没有良好的体能应该是很难完成的。对，刀接刀动作。嗯，他的身体控制能力很强，就是在完成一般性动作的时候，刚柔相济，能够做到光柔相济。这个选手的服装也非常有特色，有一种非常华贵的感觉。